我这边是支付宝码已经和客服中心的话务员挂号了电话，请问这个账户您这边还有正常使用吗？能听清楚了吗？本次来电呢是响应国家政策，给您这个支付宝账号做个通知，避免我们订单学生通报下载完成之后给您的经济带来影响，这样说可以理解吗？好的，那这边要给你讲一下更改的流程，稍后我这边会为你对接到我们后台协助经理，那现在耽误你3到5分钟的时间，我这边快速给您对接一下。喂，你好，能听到吗？通话前情况都是中国银考前会实时监定的，您这边手机上有使用吗？腾讯会议。我说您这边手机上有使用吗？腾讯会议。有使用的话，您打开你的腾讯会议，我这边快速给您对接。喂，你好。喂，你好，能听到吗？先生，你不要老是我说什么你听得清楚吗？你听明白吗？这是关乎到你的个人征信的，不是来跟你开玩笑的，先生。你妹呀！你只会一个吗？